老妹妹也就马上就整个60岁了，也不小了。你看，68年的家人们，那会儿妈妈和爸爸把我弄成72年的了，我还要多交4年的钱呢，把我弄成72年的，实际我68年的。你当时家人们，俺们这年代爹妈都生的多，一生一大群，俺们好像30岁都生3、4个娃。你看现在年轻人都30多岁才生第一胎。哎，家人们，人的命天注定，你说就是吧？啊，你俩年轻时谁争谁的，肯定我争他，他能争我一个瘪嘴头子里。不光要忍要让呢，家人们，打你们年轻人头也大，张也麻，别说。那么细的小嘎子长那么丑的牙，那么细的牙就长那么丑的小嘎子，那没办法。也过了半辈子。啊，老外夫看是我，老外夫说，哎，加个嫌他加个，小时候说老实呢，啊，不图是堂墙转满地，只图找个好女婿呢嘛。俺老俩口破，你们谁吃破就来吃了，哎呦，葡萄吃疼。我口破不干不净，吃什么病？干，你口破这点你都吃个。你快吃完了。老师，你种的盐啊，我种的盐还没算呢啊，不多，多死也不多也，我还没算还种好，弄好的话一起算啊。半辈子狗你还没吃个破的，也没。啊，你几个孩子都有工作嘛？哎，俺们老俩那会文化底没有把孩子都教育出来，都是打工的。啊，6亩地4张口，1亩好车2亩楼，2个子把人凑。哎呀，我大青葡萄好吃。哪的大青？就是我们家大青，哪大青？你来，他能值多少钱呢？水盐、纸盐、样板炒，只要人物证，他能花多少？搁几个就9个。你好还吃呢？那我吃点嘛。我吃了，快。哎，你看老不桑年轻的时候也是18的丫头没懂的，更是我呀苦成冷星星。好漂亮，年轻时别说，那么小的牙就长那么丑的个小嘎子。耐过也得过，你当家人们，夫妻过日子就忍着让着，那你说对吧，家人们？日也要比水也稠，哎，人生这杯酒咋喝咋是醉。你当时人这一，你2个案子肯啊，2个案子，我觉得你用那张嘴把你老外混好才给你。哎呀，我那会很老实的了，很难那么张嘴呢。我有这么张嘴的老外肯定不搁，一天油嘴滑舌的啊，女个给他了，又下不来干活。有一颗善良的心呢，用嘴不行，要用善良的心行动呢，家人们。这颗嘴不行，就是的，要用心善待人。你光说用嘴不行，用嘴我说，哎，那你给我1毛钱，你给我吧。不，你给我点那么多赞呢啊！感谢支持啊！家人们吃大公鸡来我家抓，没得上手，菜蔬家3样鸡。打那夫妻年轻的时候也好上打着也过了。哦，这个酸甜的啊，我忘了说酸甜。哎呀，感谢君临天下给我送小星星啊！人间只有真情在，1个2个都是爱呀。我还没吃过不干不净，吃什么病？啊，老婆随便一管，弄个绿帽子戴上了啊，戴好啊。这在哪里呢？我就是因为来自大西北大美宁县云宁县望远镇长河村嘛，在农村呢啊。哎，就是真是不像一家人，不经一家门，2人嘴没出来一样，都能说。你要说着点，能说点好说。小开心。哎，人一辈子，家人们穷也是甜。俺们老俩都爱为那个能说能笑大喇子人，不爱为那个硬不是上样子，闻一句说一句的。哎呀，连诺心好像谁给他钱一样啊！这啥老唱歌、跳舞、唱歌、划拳，就是的。老俩说的好，家人们就赞一点，来一点掌声，好不好？好。唱，家人们唱歌。哎，有人不好说，对，知道吧？谁呀也叫个，说小的呢嘛，有正能量的人呢嘛，拉弓拉个长的，为人为个强的嘛。社会这么好，说大金脖子说了，你们谁想来就赶紧救了。人传1难，你掏钱。社会这么好，想开看开，人传100，你劝也不来。吃点好，穿点好。哪天跟我来划2圈啊？
不管是你是哪来的北方的，也不管是哪个市场的啊，一上街把口板7扫中去8扫遍，9瓶瓶7罐罐，一擦就着等年。啊，你给我60点，60点啊！年轻人吃东西吃陶实饭呢。啊，花两圈唱个玉凤啊！今天。